迎持续锁定新闻大白话，我是今天的节目主持人李作恒，来欢迎这一节参与我们讨论的来宾。首先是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杨老师，作恒好，各位朋友好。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作恒好，大家好。先带大家还是来看这个国际的焦点呢。我们来看呢，现在啊，在整个呢关税的这个重手之下，你看到呢，美国总统川普啊，我们一直在说他似乎有点骑虎难下，现在没有台阶下呢，怎么办呢？马上哦，川普呢又放话了，他说现在呢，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已经打给他了。那么川普还说呢，除非是中国有实质的动作，他不然呢不会达成这个下降、调降关税这样子的措施哦。也就是说呢，现在好像说，你要彰显说拜托我的人是你中国，但是你看中国怎么说呢？大陆外交部发言人啊就反呛哦，说美方啊这个是在混淆视听吗？我们带你来听。第一个问题，昨天我和商务部的同事已经明确回答了这个问题，中美双方并没有就关税问题进行磋商或谈判，美方不要混淆视听。到底有打还是没有打？现在大家看了不飒飒，你相信哪一方呢？我们看到 CNN 的节目当中啊，就说在场很多人士，他们其实是不信任川普的立场哦，甚至呢，还有节目的来宾啊，情绪一度是非常的激动哦，质问别人说：“你怎么可能会选择相信中国呢？”另外，美国演员啊，这个评论员啊，也反问哦，说：“你怎么可能会去相信川普呢？”我们来听他的质疑。Listen, why are you guys on China's side in this? It's How do you not trust China but trust Donald Trump? It's planet Earth we're talking about. Yes, should I believe that Donald Trump is telling the truth about anything at this point? How can our allies believe it? Who's going to enter into a deal with us after pulling out of the Iran nuclear deal, pulling out of Paris Accord? Apparently, 130 countries are waiting to we do can't even get just tourists that. to come anymore. People are deciding, you know what? This year I'll try North Korea. Tourists aren't coming here anymore. No. 好，也不能怪这些来宾不相信川普哦。你看川普这样反反复复的，为什么会这么做？会不会是他现在我们刚刚讲没有台阶下，因为没有筹码呢？你看4月23号的时候哦，他自己说考虑下调对中关税，而且呢还抛出一个数字是50%到65%哦。结果隔一天呢又说啊，我们已经通过电话了啦。那可是，在同一天的时候，中方马上就驳斥说根本就没有这件事情。到了25号的时候呢，川普又讲了，他说我跟习近平，然后这一次直接点名是跟习近平通过电话，那当然呢又被反驳了。现在呢就有评论认为说啊，这个美洲贸易的全国委员会会长说，美方在和中方的关税谈判当中，很可能他们的手中筹码比你想象中的还要少，甚至是美方或许错估了情势，高估自己在和这个中国关税的博弈当中，它可以带来多少的影响力哦？为什么？因为你看，就说中国啊，手握5张牌。第一个呢，是它可以持续减少对于美国商品的依赖哦。另外是它也有强大的供应链跟可以持续投资先进技术。另外更重要的是什么？美债还有稀土的出口管制，这些都是中国可以打出的牌。那这代表什么呢？中国为了川普发动这个关税战，其实早就做好准备了。所以你真的呢想要透过一个关税战呢，我下这个数字就要把中国逼入死角，恐怕也不是这么容易的事情啦。那连日本的媒体呢也直接就指说，川普真的是急了，因为现在国内市场压力非常大，还有政治的考量，所以为什么川普不断的放话说有哦，我们有通电话哦，他就是要急于营造说现在看起来是有一个谈判空间的一个场面哦。但是你看我们刚刚讲到啊，包含美债啊，这个呢现在也是美国非常非常重大的问题哦。所以美国的大佬啊就直接批评了，他说呢，川普啊是华而不实哦，而且这位葛里芬哦，他是共和党的金主，他曾经呢也非常力挺的川普，可是他也对于川普现在的关税政策是相当的不满了。
那美债呢？现在当然问题是什么呢？尤其在地缘政治的紧张情况之下，而且中国啊把这个央行等等呢逐步减少美债，转而呢把储备资产配置到黄金啊，或是比特币啊这些传统的资产哦，这对于美债来讲是影响非常大的。那你看人行行长呢，他也批评哦，说就是因为你这个关税战呐，所以导致这个全球整个金融体系受到非常大的冲击，而且呢，这个贸易冲突啊、关税壁垒啊，造成金融市场非常大的动荡哦。这怎样呢？就会削弱了世界经济的稳定性哦。好，你看到这个潘功胜啊，他就提到说，现在经济碎片化以及贸易紧张的局势越来越大了，也持续扰乱全球，包含供应链啊、金融市场啊。所以呢，各方啊其实是要加强合作的，但这个合作可能不会包含美国啦，才能够避免全球的经济哦滑向高摩擦、低信任的轨道。好，我们先请教彬哥怎么看？你到底相信川普还是要相信中国？现在还有几个人会相信川普？我真的觉得，因为这个人每天在变嘛。对，他今天讲这样，明天讲这样，后天又再改变一套说辞。我就算想相信你，我到底要信哪一天的川普，我都不知道。所以现在很明显，川普想找一个下台阶，所以他自己讲说，习近平已经打给我了。但是问题是这样很儿戏嘛。这个不是你一般的商业活动，不是你自己私人朋友之间的交情，这是国对国，当时最大的两个大国彼此之间的问题，不是放话就好。对啊，你以为就是习近平已经打给我了，他已经承认输了，那接下来我们来谈，你以为可以用这种方式解决吗？不可能嘛。所以中国大陆为什么要立刻驳斥？因为就是要告诉全世界根本没这回事。所以你看到那些美国的名嘴在辩论的时候，你看到那位女性的那位评论员，他那个表现，其实就跟台湾的很多绿营的名嘴是一样啊。你们怎么可以不信赖清德，去信中国大陆？我们不是信赖清德或者信习近平，不是信的，我们信道理，我们信谁比较可信，就是这样子而已啊。当你赖清德让我们不可信的时候，我当然不信你；当你川普不可信的时候，我不能因为你跟我同国我就信你，哪有这种道理呢？所以人是要看道理说话，而不是看意识形态跟看同一国的。那如果这样的话，川普不管做什么事你都要相信吗？那川普今天说要征那个245%的关税，你也信吗？对啊，所以这是很荒唐的嘛。但是问题就是现在问题来了，现在川普到底怎么收尾？怎么收尾呢？我现在看不出来有任何收尾，因为中国大陆态度摆得很硬啊。对，就是中国大陆的态度很简单，就是除非你愿意降低这个攻击的姿态，不然的话我不会跟你谈。那川普现在也硬实踩在那边，就是除非你有实质的动作，不然我不谈。那就不要谈。那当中美两个大国持续不谈，看谁的气场。我跟你讲，不是看谁气场，这会造成什么？你知道？可能会把世界带入经济大萧条。因为这是全世界最大的两个经济体。对，所以这是一个非常糟糕的状况。所以解铃还须系铃人，就是川普自己要想清楚，你现在正把整个地球带入经济恐慌的一个时代。那你真的要做到这样的一个地步吗？那你说中国大陆这一次为什么敢跟美国就是硬刚？其实理由很简单，因为他之前已经被你弄过一次，所以他已经做了准备。你说这一次这样对干下来，中国大陆会不会受伤？一定会啊！很多人在那边讲说中国大陆不会受伤，我们好得很，不可能的事，一定会受伤，只是受了轻重，你承不承受得住而已，你能够承受多久而已。但是以目前的态势看起来，恐怕中国大陆会撑得比较久。为什么？因为美国人民看起来已经快要撑不住。现在美国很多通路商啊，包括美国自己的人民，他们发觉很多货架上就买不到东西啦，船也不敢来啦。那请问一下，当消费市场都买不到东西的时候，美国人民不会怒吼吗？当然会啊。那以美国的体制，川普能够忍耐多久？所以事实摆在眼前，川普承受的压力绝对比习近平要大得多。所以这是我为什么判断中国会撑得比较久的原因。那至于说现在这个状况，川普还能够盯多久？我认为他盯不了多久，他应该大概就是慢慢的找一些台阶，自我解嘲的方式，说，我已经跟日本达成协议，我已经跟韩国达成协议，我已经跟很多国家欧盟达成协议了，慢慢把这个态势降低。他大概一定会做这样的一个方向，因为如果不这样做的话，这个东西没有办法解套，大家就等着受苦吧。对，到底要怎么样来解套呢？这可能川普现在自己也找不到一个台阶下来。杨老师，我来解答哈。到底这一阵子，因为大家讲的是关税战，尤其是4月2号对等关税提升之后，然后呢
4月8号他就暂停，要专挑中国。所以呢，现在大家看到底这2位领导人有没有通话？川普在接受《时代》杂志4月22号接受杂志的访问，4月25号登出来。我问他说：“你有没有跟习近平通话？”有，他打过电话过来。具体内容是什么？我再提供。那隔一天他上飞机要去梵蒂冈的时候，那问说中国大陆那边说没有啊，他说我不评论这个事情，反正我们有通电话。4月22号他接受访问，4月23号隔一天，他的财政部长贝森特现在最近是他主要在这个议题上最重要的一个就是部长，接受就是演讲媒体访问的时候，他说我们现在中国美国正还在等待相互进行谈判，这就解决了嘛。所以川普在4月22号之后根本没有在近期内跟习近平有做过任何的通话，否则他的助手财政部长怎么会在23号隔一天还对外说我们双方在等待谈判？不可能，川普晚上偷偷打电话给习近平吧？他的财政部长不知道，这太不像川普的个性了。如果真有这个电话的话，他也老早对外公布了。之前他们2个有通话是，一个是11月7号，那是川普当选；一个是1月17号，那个是在川普就任的前1-2天之后呢，就没有任何公开说他们有通话。所以川普这纯粹在自救，因为他已经乱了，整个政策乱了。川普政策有3大错误，第一个，他对全球苛征对等关税，185个国家全球掀桌子，对非洲国家加起来平均30多%，赖索托50%，这些国家穷得要命，怎么你也对他苛这么高的税？那对你自己的最友好的日本、韩国、英国、欧盟也都是20几%。那因此呢，你造成全球的经济的混乱、股市的动乱，然后呢，大家也对你美国不信任。然后第二个，你对中国一下子你要单挑它，结果你一下子一种意气用事的到了245%，那这个你搞成一个僵局。这个僵局现在他要用自己放假新闻的方式说，我们有通电话了，就表示说我愿意跟他谈。用这种方式有一点像是谈判技巧当中的引蛇出洞，然后呢，你再顺我的这个意思，我们彼此在慢慢的往下降。他大概是这样子个规划。那第3个呢，就是他这个政策从头到尾反复不定。那我们已经大概吃到这个苦头了啦，所以我觉得接下来他就会持续的用降低、豁免，然后呢停止，然后呢把它专注在某一些项目跟某一些国家，慢慢的也许让他的这整个关税的大战大乱，慢慢的消减它的冲击。可是呢，我觉得这个冲击已经造成很难化为就是过去的情况了。对，因为刚刚一直讲说他没台阶下啦，但是像这样美债啊怎么办呢？那这样子，除了这个5个因素之外中国大陆对美国来看呢，它还有2张牌。第一个粮食，因为这个5个因素里面没有谈到粮食，因为世界上最大的粮食进口国是中国大陆。那中国大陆不买美国粮食了，从巴西、阿根廷或者是澳洲来做个替代性的进口。那美国的粮食的市场最大的市场，中国大陆没有了。这我认为这个也是个筹码，中国大陆一个筹码。另外一个筹码就是飞机，因为全世界目前中国大陆不要去算，因为它正在开始发展起步 C919 了，但是这个空中巴士跟美国的波音公司，那不买波音公司了，他买空中巴士了。那这样的话，以后波音公司，美国的波音公司失去了最大的海外市场，就是中国大陆。而且中国大陆现在正在扩张机队，因为它在去年2024年，它的营运量呢就是载了7亿3千万人次。那它今年2025年还扩张，要突破8亿以上，所以它机队还要扩充。那不买波音了，买其他的或者自己做。那美国又失去了最大的飞机市场。我认为这2张王牌，这个美国还没有把它算进去。那我倒认为美国的它还就知道它的包袱重，它的国债36.8兆，你看怎么样去，要利息会翻身，是这样。然后另外一个，现在因为关税在高关税，所以已经产生了输入性的通货膨胀，进来的东西都比较贵。前一波大家都在做抢购，那现在就算是延后90天，但是也是一样，这个物价上涨锐不可挡，所以在这一方面，输入性的通货膨胀慢慢凸显，
那川普怎样去面对输入性通货膨胀？输入性通货膨胀不去解决，长时间下来就变成停滞性的通货膨胀。停滞性的通货膨胀就是造成经济衰退。那这样美国怎么样去解决？那是不是1929、1930年的经济大萧条要重演？这个也是个问题。那第三个，现在美国的财富分配严重不均，它底层的80%占到美国的财产只占29%，真正的财产都累积在前面20%，所以贫富差距太大，那这些中产阶级跟蓝领、白领阶级会受不了。目前这个情况，美国也没办法一时两刻做解决，这些都是问题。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作恒。来看呢，是现在啊，在这个中美之间的贸易战、关税战之下呢，我们看到中国的反制措施哦，首先包含了还有取消了1.2万吨的美猪订单哦，一口气哦，1.2万吨哦，全部就把你 cancel 了。那这是呢，自2020年以来最大的一次哦，这个猪肉订单取消。好，那这个猪肉订单呢有多重要呢？因为中国对美国来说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市场哦，不仅是主要的猪肉消费国，同时也是重要的参与者。那你以为只有猪肉吗？还有哦，是稀土哦。这个猪肉可能是大家平常比较常听到，另外稀土呢非常的重要哦。好，现在有美企就说他们的稀土已经被卡了，这个是变成企业的致命弱点，因为呢对他们来讲，这个一个材料可能就是整个供应链一个关键的环节。那现在呢，稀土的库存只够用60天了。那如果接下来中国还是持续不批准的话，那么接下来这些美企恐怕都会是水上加霜的。好，所以有高级分析师就说，一些公司啊，现在呢也很担心，等到库存耗尽之后，还能够继续生产吗？那么拜登政府的能源部副主任呢，他怎么回应呢？他说啊，冷战期间呢，有储备了500亿美元的战略物资哦，这个就是为了确保美国和盟国在发生冲突的时候呢，能够提供补给哦。这让他们今天呢，处于一个非常脆弱的境地哦。好，我们来看呢，但是现在川普呢，他却是很自豪，他说呢，我们还是有这个制造业在美国 Made in USA 哦，我们来看他在上任100天呢，接受了专访哦，当然也提到了关税政策嘛，他毫不迟疑哦。川普说这个是他完全的胜利哦，还说呢这样就可以迫使外国企业把制造基地迁到美国，因为呢只要这些产品在美国境内生产，就可以不用缴关税。但真的是这样吗？其实呢，你看这要在美国生产啊，可不是说我工厂搬过去就没事了，你后续还有很多的成本要考量，尤其是像人力啊，这个对美国来讲呢，其实成本是大幅提高的，而且呢，供应链大乱的情况之下，也让很多企业只好涨价了，而且还调降了他们之前的财政的这个预报哦。所以呢，企业高层啊，现在纷纷的都警告说，市场的不确定性不断的正在上升当中。好，那最明显的是什么呢？美国纽约啊，就有科技爱好者凌晨5点哦，跑去抢购中国的全景相机，因为呢，他们很担心接下来可能会买不到啊，或者是东西哦就要变得非常非常贵了。可是现在呢，是不是产业也只能自己摸摸鼻子，被迫买单吗？辉达执行长黄仁勋哦，好，现在就有川普被点名他了。他点名的黄仁勋之外，还有台积电的董事长魏哲嘉哦，他就谈到说，对于这2个人所承诺的对美投资计划，非常具有信心。哇，这一听呢，难道说我们又只能买单了吗？对于川普的点名呢？好，那他说呢，更重要的是什么？这些人哦，根本就别无选择，因为呢，如果不这么做的话，就会无力负担美国所设定的关税哦。好，那这个难道说辉达之前已经损失了55亿了，还不够吗？接下来还要继续的听川普的话，否则川普不让你下船
团呐。好，那另外呢，还有我们看到在这个 AI 公司的部分哦，现在说呢，中国爆红的这个 AI 代理啊，它是获得了矽谷的投资，也就是说呢，矽谷的公司哦，他们宁可去转而投资中国的 AI 哦。这一轮的融资总金额呢是高达了7500万美元，而且有非常多的这个投资者也跟进来跟投。那这一次的这个挹注资金呢，估计比原先估计的还增长了将近有5倍，来到将近5亿美元的规模。在这个拓展领域来说呢，包含美国啊、日本啊，甚至是中东的新兴市场都是接下来这个 AI 服务的应用范围哦。好，我们先请教彬哥哦，怎么看说现在这个当然中国的反制措施啊，是一个接着一个啊，美国要怎么挡？其实从这一场关税战就可以看得出来。中国大陆已经准备了好几年之久，可是美国好像几乎没有在做任何准备。川普在执行这些政策之前，好像根本没有先去盘点自己到底库存了什么东西，你手上有哪一些武器，哪一些软肋，哪一些可能会被对方攻击的东西，他完全没去想这些，他就是以为他只要一宣布关税，对方就会跪下来求饶。结果发觉事实跟他想的不一样之后，现在美国开始慌了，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办，因为他明明就知道中国大陆就是全世界最大的稀土生产国，如果他把稀土这条路全部都断，美国到底去哪里去找替代品？美国从20几年前就已经知道这个问题，想要重新建立自己的稀土产业，但是一直建立不起来，因为问题太多了。实际上，美国现在也不拥有这方面的技术，他要重新打造整个稀土产业，你没有花个10年8年以上，根本就做不来这件事。那缓不济急，请问应该怎么办？所以我觉得川普完全没有去考虑，就去做这样的一个东西。他以为别人都是傻瓜，其实现在证明了傻瓜是他自己。但他现在还在嘴硬呢，还在说我获得了完全的胜利啊。请问一下，你获得了什么胜利？实际上，美国人自己都在说了，川普所谓的他这个政策一推出来之后，关税收入大增，根本就是骗人的。实际上根本就收不到他所谓的那些关税。然后他说制造业会回流。对，在美国的强力的关税压迫下，如果接下来这些厂商想要做美国的生意，可能真的必须有一些厂商就必须去美国设厂。但第一个是要花多少时间？那在这一段中间的期间，请问一下美国人要去买什么东西？然后他在美国生产之后，它的价钱会不会变贵？那请问一下，美国就要迎来一个高通膨时代吗？那这个高通膨时代要多久？会持续多久？所以这些都是川普没有去考量的吗？我真的觉得这是匪夷所思的一件事。正常人都会去考量到这些，我相信他身边还是有一些经济专家，应该会提醒他这些事情。但是川普根本不管，他现在就是硬干，他只要取得一个表面上的胜利，好像他就觉得很光荣。可是问题是，美国人民显然不买单，他的支持度持续在下跌，然后美国各地反对他的示威游行风起云涌。前几天不是有10几个州，当然那都是民主党的州，已经联名起来反对他的关税政策。那接下来这种反扑会一次强于一次哦。那请问一下，川普到底要怎么去面对这样的一个问题？那至于说你说辉达这些厂商，因为现在目前这些半导体高科技技术还是掌握在美国人手上，所以他也不得不去对川普屈服。可是问题是，不要忘了，半导体最大的市场在哪？最大市场在中国大陆啊。请问一下，你认为辉达会因为这样就放弃了中国大陆的市场吗？不可能嘛，因为他如果放弃中国大陆市场，他就要重伤，他的产业发展就会开始显得摇摇欲坠。所以我觉得川普逼迫这些厂商在中美两强之间做选择的时候，他没有去考虑到一点，就是好，你要求他们放弃中国大陆的市场之后，你到底要找什么东西来替代？再来请这个杨老师怎么看呢？现在这个当然美国消费者却说，我们可能更爱是大陆制造的商品，性价比还是非常重要的。这当然了，除了你刚才这边提到的美猪的订单大幅的减少之外，大豆，美国的大豆生产有60%是出口到中国大陆，而在4月4号到4月10号的时候呢，中国还有进口7万吨的大豆，而从4月10号到17号，隔一个周，也就是10号到17号，刚好就开始川普就对中国从这个125嘣往上提的时候，那个周那个礼拜中国进口的美国大豆只剩2000吨，7万掉了2000啊，这是一个具代表性的。那其他的大概农产品还有原油也是如此。
转移了200亿美元的订单转到加拿大，所以这就是接下来美国它的这个出口商、它的农民，然后呢，接下来更重要的是，一般老百姓呢，货架上大概3月底的时候呢，到现在为止，所有的美国的进口商已经就是说不下定，因为不知道关税多少。中国的出口商过去每天至少50个货柜，结果呢，现在不到3个货柜出口到美国。那货柜里面都是什么东西？一般的民生用品。那现在更不要讲，如果你现在还不定开学或者是圣诞节的这个订单的话，那中国的制造生产就跟不上来。你到时候啊，不止还有塞港的问题，就更会严重。那昨天在中国的美国商会发表了一篇白皮书，我看到这个报道。我看这个白皮书里面的内容，它这个叫做《美国企业在中国白皮书》，在昨天。那现在在中国大陆有多少家美国企业？大概8000家左右。在过去几十年来，陆陆续续加起来可能有7万家，但目前有8000家，一直都在维持这个数字左右。在超过一半以上，在去年事实上是赚钱的。然后呢，他们问他们，因为这是4月昨天才公布的所以他这个民调查的过程当中，就过去这2个礼拜，那你还会不会把中国视为你最重要的投资地？就3大投资地，那他们49%是还是勾 yes， 但是呢，也有21%五分之一说不会了。那这个就比疫情的时候严重哦。我们现在看有一半还是说会把中国视为投资，这个很清楚，因为中国的内需市场，中国的出口，你不出口到美国，你出口到别的地方，还是一个主要的生产地、消费地。那但是呢，有21%说已经不会，因为显然它大概只是做这个美国市场。那这个比在疫情的时候高1倍，所以对美国而言呢，这已经影响到企业，然后呢，中美之间的这个进出口。最不可思议就是他这个财政部长贝森特就讲了一句话，我觉得他不太懂贸易也不太懂经济。他说，中国对我们的出口比较多，我们对中国的出口比较少，所以这个高关税我们现在的关税对中国的影响比较大。这个听得有道理吗？不对，中国出口比较多，就是美国需要中国的商品比较多。如果你设了高关税，它进不来，或者是进来的时候关税变高，价格变高，通膨，对谁的影响比较大？而我们也都看到，中国大陆在打了7年的贸易战之后，它已经移转这个市场。那东南亚、欧洲现在反而变成它第2大的贸易伙伴，美国还排它第3。那再加上呢，它自己现在内需市场今年1到3月的时候呢，它整个经济成长来到了5.4%，里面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项目，我觉得就是看细节，它里面叫做国内社会需求提升了4.6%，所以就是说，它过去这一段时间是有一点经济放缓，可是你看它不断的这个双循环，然后做了一些政策上的这个挹注，然后使得它国内的需求市场开始回来，开始扩大。现在基本上其实已经不这个仅次于美国的这个第2大市场，所以在这样一比之下，你就知道这个川普的贸易战对谁的冲击影响比较大。对，但这是嘴硬吗？来着，美国在冷战时代的时候，它丰衣足食，科技领先，独占鳌头，那个时候是傲视群雄。但是从1980年代以后就开始这个美债就开始发行，慢慢增加。到2005年的时候它的美债大概到7兆多美元，最近的话一直往上升，现在到36兆多。你看它现在它就是变成吃老本，以前是金山银山，在冷战的时候是金山银山，现在开始吃老本。我认为它最重要是它要靠提高关税来做保护，它没有治本，连治标都没有达到。我认为它应该是没有对症下药。我们可以看它应该从3个角度来做切入。第一个，它怎么样去降低它的生产成本？因为美国的生产成本太高，物价就贵，那大家买外面的便宜嘛？对，是这个样。尤其是人力成本过高，美国要怎么样去调整人力成本？要不然就 AI 自动化，要这个样，你要自动化，因为美国在这一方面并没有很努力的这个换代，然后提升。第二个，美国高科技的竞争力不够。你看那个台积电的技术还要从台湾搬到美国去了，到亚利桑那州去了，美国自己应该就够了，可以啦。他换句话说，在这一方面，他这10年、20年
没有好好的去经营，尤其是高科技业。美国应该在高科技业可以冲得非常的快，但是现在是缓步前进，甚至要外来的投资。换句话说，它的这个资本密集的条件也不足，需要外来投资啊，不然我没有钱啊，我国债那么多，是这个样。那第三个，我认为寡头控制了美国的经济，那寡头控制了美国的经济，会造成产业失衡，寡头会压抑中小企业的竞争力，所以现在美国中小企业没有竞争力耶。那现在中小企业应该是很多的结果因为寡头占据了这个市场，所以美国这个产业造成失衡，竞争力就衰退。所以这3个现象，美国应该要赶快去做调整。第二部分啊，川普是不是又在做白日梦了？因为他接受了这个《时代》杂志的专访，就职100天的专访啊，他突然说，这个习近平打电话给他了。他怎么说？他说习近平已经致电给他了，双方一直积极的谈判。如果习近平不打给他，他不会主动打给习近平，还说不认为习近平打电话是示弱的表现。但问题大家想问啊，川普是在周2，也就是22号的时候，在白宫接受专访。如果习近平真的致电川普为真，应该在这件日期之前。那他不断的重申说，习近平有来电，说已经达成了200件的关税协议哦，预计会在3到4周来结束谈判。那他说有习近平有打给他，但是大陆驻美的使馆是说纯属混淆视听啊，说没有这回事啊，你们不要美国不要混淆视听。那川普说已经先称习近平致电，那事后呢，川普的态度又很暧昧，说不评论此事。因为在25号上午，川普在白宫回答记者询问是不是有跟习近平通电话的时候，他却又语带保留的说，他不想评论这件事情，他跟他见面很多次了所以现在就网络上做出这个梗图这梗图代表什么意思呢？是不是正在思春的一个小男孩对谁思春呢？是不是对习近平好像有点盼望的感觉这个少男的悸动的感觉那这个是网络上的一个梗图。再看到就是川普称不会降低对华关税，除非是中方提供实质好处，譬如说什么开放市场你要 open China，open 中国的市场他们才可能会降低关税。那现在关税战扑朔迷离日本媒体只说川普焦虑了。那中国大陆呢却会因为这件事情而冷淡。什么事情呢？他说如果美方不取消加征的关税就无法展开对话，那对美方释放的讯号呢显得冷淡人家对你是冷淡的态度。那美国媒体怎么讲？说中国压住川普扛不住了美国将在关税问题上让步有这个氛围出现。那中国关税呢将会更胜一筹。那现在外国媒体就说，手握5张王牌诺贝尔得主断言什么中国会赢。我说接下来如果这样打下去的话，关税再玩下去的话，美国不会赢是中国会赢这个是诺贝尔经济学家的得主直接讲那我们看这张图表来解构一下中美的贸易战说美国现在早就不是最大的甲方了，根本就是拿捏不住中国因为2024年的时候，中国对东协出口已经达到了5865亿美元，按照年大增12%，持续稳居最大的出口市场所以现在已经不是最大的甲方了。那美国让一步，中国才会退一步吗？现在大家报道是说 ，CNN 报道说，中国已经悄悄对部分美国制品的半导体已经撤销125%的报复关税。为什么呢？因为之前美国还取消这个汽车零件的关税，那现在中国是不是也退了一步要取消这个半导体撤销这个关税125%的部分呢？那现在呢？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直接说被问到这个此事的时候，说不清楚有关的特定讯息还是有点语带保留的感觉。毕竟是 CNN 的报道所以问到中国官方的时候，他们还是比较保留一点。那现在包括路透社也谈到说，中国对部分美国商品的豁免关税怎么说呢？他说包括了中国社群媒体企业或是行行组织广传一份涵盖131类的产品，说这些是考虑清单。那路透呢无法针对包括涵盖的疫苗或是化学品或是喷射机引擎等这些清单来进行查证。那中国的海关当局跟商务部没有回复这样的这些制品的请求。那现在中国还有其他的一些杀手锏还没有使出来呢，包括了关税战部分，包括这个美猪订单。现在单周的销量已经暴跌72%，成为创下5年之最那中国大陆呢脱钩美国的天然气能源，那转向跟中东这个液化石油气。所以现在看起来，美国已经不是唯一中国大陆的一个解放，它现在有其他的一些招数还没有使出来，包括了这些稀土
这些稀土的这些情形呢，进行7种稀土的出口管制。那彭博社跟报道了，像美国国内呢，目前针对这7种稀土进行精炼的能力为零，完全仰赖进口。那现在包括另外一个部分就是美债的部分，现在美债不香了吗？现在包括了这个贝莱德，他直接讲了，中国的央行可能转向黄金跟比特币。好，先请教帅将军，帅将军怎么看哦？习近平是说，我有跟川普一说，我有跟习近平通电话，可是你看中方的态度好像比较保留。我想川普应该唱一首歌了。要唱首歌。这个以前大家都听过 Tell Lola I love her， 他应该讲 Tell 习近平 I'm waiting for you 这个很悲哀的，就是说你前面姿态摆那么强，要人家伏低或做软，不可能嘛。第二个，我告诉你，这个2个人的对抗啊，你不能说谁赚的钱多，谁亏的钱多，那个不重要，你知道吧？我们要从大国博弈来看，是这仗还没打完，美国已经输了哪几样东西呢？他最强的联盟，西方联盟，现在纷纷自谋出路啊。那中国大陆趁这个机会，南方世界开始团在一起啊。另外，中东的领域、南美洲的领域、非洲的领域，这些都已经快要进入中国的口袋啊。在大国博弈来讲，经济作战来讲，是销售的市场跟这个地盘是最重要的嘛。你要有市场，有消费能力，有商贸来往。你美国断人家的路，这边就加强开路嘛。所以这个在经济作战上，长远来看，我不管现在输赢多和，长远来看，美国是输的。是，你是全世界的霸权国家，当年你靠你2战以后的军事力量，四海7洋都是你的这个战力的部队的驻守。现在中国大陆的军力科技起来了，海军已经压你了。空军也不差，导弹更是更精良啊！所以你黑道老大用的这些武士刀、手枪已经吓不住其他的老百姓了嘛。现在换句话说，以前完全依赖美国保护的人，现在信心也越来越低了嘛。你拿这个人来吓人，装鬼吓人，也吓不住了。因为一旦打起来是看实力的。是，今天太空战，太空上美国也输，对不对？这个第6代战机你也输，现在这个稀土一控制，美国这7、8年的高尖端的军武科技全部停摆，一架飞机430公斤的稀土，一艘潜艇9000公斤的稀土，你到哪里去找货源？所以这个问题哈，慢慢潮水退去，谁没穿裤子啊，就出来了。这一次关税作战做完了以后，大家才认识美国的真面目，而且不出2个月，6月份的外债到期，你除了要人家去借这个30年、100年的无息贷款，谁会给你买啊？今天我讲老实话，他2个月以后的关都过不了，何况明年年中的期中会选你也过不了。你过不了的时候，你就是剥压总统，你这个关税作战注定失败。是，好，请教聂建中老师怎么看呢？ OK， 我先讲一下那个中国，我的分析是中国他不会不想谈，因为两边都受伤。那但是他必须硬起来，他们已经讲得非常清楚，他们硬起来就奉陪到底。那之所以会有这样的这个东西，一定要找一些 clue 嘛，一些线索。我觉得跟川普1.0版的贸易战当然是息息相关，因为从2018年3月20号丢出了贸易战之后，当时打的也是关税的量和值的问题。就撞到拜登打到了科技，但我必须声明，就是当时总共有13轮的谈判，尤其在2019年前半年的密集谈判的时候，中国其实尝试让步 N 次。那每次让步之后呢，妥协之后呢，中国有2个情形：第一个，我妥协之后真的是不是要做到我妥协要的，因为它还是要发展。结果呢，美国呢，只要看它一动，就再压它，再压它，又让它起不来。这个中国呢，当然到了最后 COVID-19 之前呢，尤其在最后的12、13的谈判，7月和10月。他已经认知了美国绝对不会饶我们，就这样，他这样想。之后呢，他就开始沉着应战，所以最后还打出了反击牌。那这一次刚好经过了这个 1.5 的拜登这个版到了 2.0 版的川普，他 1.0 版受的伤，这次他已经沙盘推演，知道他们必须硬起来。
他们想不想谈？当然想谈。中国现在经济也很惨哦，也受伤。可是你必须看他们谁撑得久。美国经济也很惨哦。我美国的朋友学弟一来回来就找我，急得不得了。从中国进的货现在已经开始高关税，已经不能卖了，他马上就要关店了。你知道美国很惨哦，所以我要分析。如果你分析啊，我还是讲一下，中国不是不想谈，但中国说我可以谈，但是要有条件。但是他知道这3个条件，美国几乎做不到，他还一直要各种地方去压。因此，美国他们讲的就3个条件：第一个，你不要再诋毁我们了，是，他基本上也做不到，他随便就口出狂言。第二个呢，他说你不要再出尔反尔。因为他们已经受过伤了，你会他现在还在出尔反尔。第3个很重要，跟我们台湾会有关，他不要管他们国家的政策，他真的包括未来的一中政策。美国动不动你知道吗？川普说台湾很好玩，他是我的比肩要去夺大陆，这不是1.0版讲的吗？他这句话语在这个川普的眼中脑中是非常的深刻的哈，包括这次台湾一要谈，他说你看台湾又四处善意，他又来另外一个要跪着来的国家又来了嘛 ，bend his knees in other country right？ 所以我觉得现在大陆知道他们怎么样，美国都不会跑过这3个他们要的条件，因此我觉得他们不是不想谈，是要求他达到这3个，所以我觉得他们现在基本上要谈非常难，两边在撑，再看他们的撑的忍耐度。第一个，中国是高消费高储蓄的国家，美国没有，那这个一旦消费起来，我跟你讲，撑到最后美国就是输家，中国会赢。第二个，我们再从产业界来讲，美国已经有非常多的产业大佬开始要集体诉讼这个川普，说你这个已经越权了等等的，还有很多产业都出问题，包括波音就是一个典型例子嘛，一架5500万的飞机，18亿台币的飞机，一艘一艘出去，19号回去一通，你都贴好了，厦门航空又送回去，然后再送21号再送回去，24号再送回去，还有180多架呀，中国国际航空、中国的东方航空、南方航空，一送下去不得了，好。那么贵的东西找买家非常难，到哪去找买家？你找印度买个10架又怎么样？但是你知道一般产品找买家转移很容易啊，他其实去跟东南亚各国去签，就我讲的是中国啊，就比较容易。他这大的企业就一定会反弹，所以美国企业也会输。那中国毕竟怎么样，就是还是以国家的力量在控制这个企业，我觉得他们的撑得度、忍耐度就会久，因为两边都会受伤。第3个我觉得就是反弹度啦，我说不好听一点。美国民众已经起来，而相反，中国我看到有些讯息，反而是有爱国心起来啊，说美国对我们这样子，我们要全体要针对美国，我们要想办法来一起救国。这个反弹度，美国还有所谓的民主党的反弹啊。当最后讲到，就是刚才我们这个将军也讲到啊，拉帮结派、呼朋引伴的那种能量，你知道，美国现在已经把他以前的好朋友都慢慢大家对他都开始质疑了。那么相反的，他们的那个敌手就是我们对岸中国，他反而拉帮结派，现在越来越有多的兄弟们好像想要帮他，当然都是帮自己啦，自己的利益要互相的走三炮，另外一种模式的一种 FTA。所以我要讲的是，到 eventually 呢，美国真的会慢慢输下去，我们再看下去，真的会蛮惨的。好，请教云教授怎么看呢？我跟大家强调，不要太激动，好，让大家了解一下，冷静一下。这一场中美的贸易战是一个文化之间的争执。这个文化之间的争执的话呢，有一个比喻啊，就是说呢，大陆呢是在下围棋，美国呢是在打梭哈。美国打梭哈呢，基本精神就是 BBC， 就是 bluffing、bullying、cheating 啊。我之所以说这个事情，刚刚有一点激动，就是说我是教伦理学的，我对于说谎的人还有办法当总统，非常不能认同，任何人我都没办法接受，所有我认得的人，没有人能够接受说谎的人，而川普这边是有没说谎的啊。那另外一件事情呢，就是说呢，我们大家都知道博弈论里面当中讲的一个囚犯论证。什么叫囚犯论证呢？就是说，如果说你一国一国单独分开来谈的时候，求乎其上，得乎其中。所以说呢，川普本身要做的事情，先找自己好下手的。其实他全世界最好下手的就是台湾，只是川普没有办法宣布说，第一个跟我们达成贸易协议的国家。那他一讲这个话呢，哇，那这个大马美人高兴死了，可以变成国庆日，你知道吗？所以没有办法得到这个效果。但是要找日本的情况，大家仔细看一下日本的情况下，我只要讲一件事情，大家就了解石破茂表现难有的对抗精神。民意调查大幅度的攀升，为什么会出现这个结果？就是因为所有的贸易谈判涉及到贸易战，贸易战跟国家打热战是差不多的，是国家的权益，这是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因此的话呢，
对于这种囚犯困境当中，就对于大家所有的情况来讲，中国本身对美国说不的这种情况下，使得他资讯情况变得非常透明。在这种情况下，大家可以了解川普为什么要一再的说谎说啊，我们现在正在谈啊，今天上午通过电话，人家就不断的找中国外交部的这个郭家坤来证实，郭家坤马上讲说全部是假消息。为什么要这么立马的就否定了？因为呢，大家知道，在这个战国时期的秦赵之间的话呢，有一个长平之役。原来的赵国的话呢，有各国的帮助的情况下的话呢，就可以怎么样呢？就可以把这个秦国抗住打败，不至于让秦国这么容易啊。这个长平之役的结果就是说，秦国就制造很多消息，讲说赵国准备谈判了，准备妥协了，软化了。然后呢，大家都觉得说那就不用围赵了，所以就不用帮忙赵国来这种情况。所以说这个是有历史意义的，就大家一定要了解，就说今天中国是拿5000年的历史对抗这个存在那么200多年，大部分时间的话呢都是关在屋子里面读圣经的这样的一个小国家的这种情况下所产生的一个结果。大家知道啊，为什么我刚刚讲到说这场贸易战的结果谈都不要谈？中国一定有机会了。为什么？因为中国人本身在发展的过程，除了储蓄率高以外，刚吃饱饭30年了，不像美国脑满肠肥的已经搞了100多年了。这个比较起来的话，由俭入奢易，由奢入俭难，大家还不明白吗？这个要比耐力的话，我相信未来是有一段很辛苦的日子。但是的话呢，经过这段日子的话呢，大家一起群策群力。我没有到纽约去了，但是我到了大陆去啊，我跟你讲，万众一心啊，上下一体。全民支持国家的政策，勒紧腰带，准备过苦日子，这个就是中国人的抗战精神。这个抗战跟打贸易战的道理是一样的。好，我们再来看到了，就是现在呢，是不是把太平洋的垃圾污染的问题甩给中国？那现在川普用的是 P 过的图，这个图片是川普在社交平台上发布了3张图片了。他声称说什么？太平洋上的中国礼物，那图片上面呢？上面都是垃圾。好，那这三张图片到底是从哪里来呢？现在有大家找出来说，都是旧图了。不仅有大西洋，不是太平洋大西洋的图，还有一张是被 P 过了。好，所以问题回来，现在是不是连美国人自己都不相信这个宁可信中国，也不要信川普了？这个纽约市民啊，凌晨2点在排队买什么？买中国的相机。那关税再涨也顶不住 Made in China 的魅力。我们来听听看这段过程。3 a.m. Dedication. Let me take a selfie. 真的是蛮多人的。他买什么呢？买的是中国智能的这个影像品牌原始 Insta 的这个360新品 8K 的全景相机。那现在呢出现了现象级的采购。那但问题回来这个关税的阴影挥之不去，将近一半的美国人做好物价大幅上涨的心理准备。那现在呢，川普的铁粉确实希望说，川普应该要更强硬一点。这呈现什么态度呢？美国现在出现了2派的态度，有一派是认为说，这个包括一些这个川普的民调认为，多达60%的认为川普施加关税做得太过头了。但是也有大概有一半的这些民众是认为川普是 OK 的，甚至还有川普支持者不满说，为什么要为了跟他国谈判暂停部分关税90天？川普不应该暂停关税，特别是对中国。所以你看到目前美国的情况是呈现这个民众是情绪是蛮对立的一个情形那川普执政100日将至，《纽约时报》民调66%的选民嫌混乱，那54%认为太过火，接近一半以上基本上都不太认可这些数字那甚至还有59%的认为川普第2任期令人害怕。好，再来看到是美国现在企业也乱了阵脚吗？那印度会当接盘侠吗？上日100日接受专访再提关税政策，川普再度重申美国生产就免税了。他被问到说，未来对外国的产品维持20%、30%甚至50%的高关税，是否算是美国的胜利时，他毫不犹豫的直接回答，这是完全的胜利，因为只要产品在美国境内生产就可以免缴关税。但真的是这样子吗？美国企业好像已经开始有点紧张了。中国大陆拒绝收波音，现在传出印度接手，印度要航空接洽10架。那另外部分呢，包括了苹果现在加速撤出中国，那销往美国的 iPhone 难道以后都是印度来做的吗？这个是《金融时报》的报道说，苹果目前已经立下了明年度的时候要让美国市场的销售量超过6000万只的 iPhone 全部改由印度来做供应。那这个意味着什么味道呢？意味着说印度的 iPhone 产量必须在1年多以内增加1倍。那部分的人士质疑说这个计划的可能性，因为苹果当初花了将近20年
重金投资了中国生产线才达到了规模。那你现在突然转到印度去，印度能够完成像这样子的规模吗？被自己人打上问号了。再来看到就是特斯拉印度市场是不是动起来了？还有这个退还定金的背后有暗藏玄机啊！因为特斯拉近日呢开始退还印度的消费者于2016年定于 Model 3的定金。那外界揣测呢，特斯拉即将正式进军全球第3大的这个市场印度。不过呢，这很有可能是印度当地汽车制造商的造成的冲击哦。分析人士点出说，将挑战印度本土品牌的市场份额。这有这样的脉络所在。那再看到的美国的副总统范斯就说了，他说他在印度总统府共进晚餐之后呢，觉得非常可口。那莫迪总理对他的3个孩子非常的亲切。他说我的儿子甚至后来走到我旁边说，哎呀，爸爸，你知道吗？也许我们可以在印度生活。结果这句话呢就被中国大陆网友嘲讽说，没关系啦，美国以后也会变成印度所以不用搬到印度去了，美国未来就会变成印度了。这是川普呢，他也谈到了这个印度跟巴基斯坦的关系，我们来听听看他怎么说。这川普是不是有点错乱的？这个印度跟巴基斯坦才1947年才开始分治独立，哪有打了1000年所以他是不是有点讲错话的感觉？那现在呢，枪击案事件之后呢，第3天这个巴印在克什米亚里面在交火当中印度呢控制了这个克什米亚地区，22号发生针对游客的枪击事件之后呢，印度跟巴基斯坦都采取强硬的措施，引发局势升级那两军呢在当地时间这个25号。1点半到2点半呢发生间歇性的交火，那双方呢目前没有人员伤亡的报告，所以交火是持续的，但是目前还没有相关的一些情况发生先请教帅将军怎么看？现在你看，连美国人自己好像也比较封中国货，对美国政府好像失去了信心的感觉。不是这个东西性价比用一用就知道了，口耳相传。我跟你讲将来 iPhone 手机全是印度造的话，它这个品牌可能就要降级了。当年是靠所以它这个，你不要以为印度能够接盘。我告诉你，印度这个国家能够接盘东西太少了，它只有制药，但是制药里面有专利权的药厂愿意给你吗？你通通给你，我的专利权到哪去了？其他的，他的工人教育水准不够，基础建设不够。我到印度去谈过他火力发电厂也没有，高速公路也没有，高速铁路也没有，什么都没有，基础建设都没有。没有，他还要我们台湾的投资人去帮他做。我说没有哪个投资人愿意帮你做基础建设的。是，所以这个国家能够接盘的能力太低。第二个，印度的统一是英国人帮他统一的，那殖民的时候把你全部。300多个小邦到现在这些帮主还在对，势力范围还在为什么印度的基础建设难搞了？每一个帮主的过路费都不让你过土巴王谁敢在你那边开各自为王各自为王，而且克什米尔本身就很复杂，宗教的问题是人种的问题，政府的这个不得人心的问题。这件事，我认为巴基斯坦跟印度打不起来，为什么？时间一长，这个恐怖分子是谁发动的，总有调查出来的。而且这2个国家也不会这么一个案子发生局部战争到全面战争，因为打仗稍微聪明一点的老板都知道，仗不能随便打。是，所以这个问题我们可以略过不看。我们现在要看到美国，因为跟中国大陆断钩以后老百姓的有感的感觉很快。黄仁勋的晶片卖不卖，只有公司老板知道。可是我家的卫生纸、我的鸡蛋、我的牛奶、我的面包涨价，是每家都知道3亿多人口，你只有几百万的顶尖富豪是不在乎，其他的2亿多的人，他在乎每天自己家里老人家要包的尿布，包大人要不要买？婴儿要不要买？奶嘴要不要买？这些都是中国人做的。现在最滑稽的是，阿拉伯买了很多圣诞灯，
由回教徒转卖给基督徒。滑稽。你说今天这个状况，美国是个什么状况？真是很堕落啊！今天川普你那一点本事救不起来的了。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有阿拉伯人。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哲，请教一下聂教授，怎么看现在美西要从中国大陆撤出去，转往印度去了？好，现在讲到中国，讲印度啊，当然这就使我想到在 WTO 之后呢，那全球的这个氛围啊，就是此消彼长氛围，就产生一些 chemistry 的变化，化学变化，什么意思呢？之前的7大工业国美日英德法意大利加拿大就慢慢衰落，那这是从这个投资银行分析的，有4个国家起来了。我相信这大家都知道 BRICS 嘛，金砖4国，后来变5国了 ，S 放大，南非也加进去。那我们也强调是前2个，就是前2个就是那个4个字的最后的，最后一个叫 China， 再就是 India， 就是中国和印度。怎么分析呢？商业周刊也分析过，经济学人也分析过，在2003到2005的时候，因为有一个叫做这个这个 Global Economics Paper Number 99 99号公报，在2003 10月1号公布的时候，他把他的风险啊，一个国家的未来风险，这是汇率啊、经济啊、它的股市都做了很详细的分析。再怎么样都是中国最有未来，因此你会发现，从那几年，大概5年、10年，全球啊。从我们最早嘛，70年代、80年代都 made in 台湾了 ，MIT 我们又有龙年，后来变MIK Korea， 然后在80年、90年代之后到2000之后都 made in MIC 哦。我带游学团到伦敦去看东西，好多中国小孩在买东西，好棒好棒，好想买啊一些这个玩具，一看。MIC Made in China， 哎呀，我们仔细过做的，我不要，他要买英国的。我说，小弟啊，你怎么看都是 MIC 啊，你不用再选了。找不到英国制造了哈。但那是传统商品哦，玩具啊、toy啊等等的。我现在要讲到是现在不一样，过去因为传统商品中国货就是便宜，全世界就封了 MIC， 现在是相反，是高科技商品哦。你刚刚看到是。相机它不是普通相机，要不然怎么会排队排这样？相机到时候可以买，它就会不一样，它的精密度、它的解析度、它的功能度就会有差。所以中国现在走到是高科技的部分，因为它科技发展真的很快。你看中国制造2025里面就写了很多啊，它未来10大科技领域，它的 quality 变好了，质好了。这个是我想到我在2000的时候带了一些教授学生到越南就开研讨会，我办了一个小的一个浏览，到了古芝栈道，导游是华人，姓张先生，他就跟我讲，那个聂教授，你知不知道？现在这些都是台湾摩托车，我说真的那么好？他说，可是以前他不买台湾摩托车，全部买日本的，结果就有人把它贴了一个 mark， 叫做骗大家说这是 Made in Japan， 其实大家才发现很棒嘛，结果哪一天发现是台湾的，才知道原来是台湾，以后就认定了台湾货也这么好。那我最后要讲，最后很快一讲，就印度呢，说不好听，它是一个世界级的一个国家，这个国家里面人才的确多，但是它就刚刚讲的28个邦，那个真的很乱，它的结构很乱的，它要整个刚刚讲说。跨那个邦不是就要交过桥费等等，还有你说范斯他的儿子说他将来要来印度，那是错的，因为他是被莫迪招待到更好、更最高阶的1阶的那种招待。他今天真到那边生活2、3阶，他活不下去。不是真实的印度，对，那不是真实印度。真的印度，你真的要把所有的火力到那边，我觉得啊，将来他们还是会受伤的。好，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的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有2方面了啊。第一个的话呢，你本身呢要进什么货，像 Target 啦、Walmart 他们进货的话呢，原来都是一样的。有时候今天我就在想，如果说你这个事情发展很确定而且很规律的话呢，那所有人都不累，大家只要按照这个去年怎么做，今年继续做就简单了。但是突然这一改变的话呢，不得了，这个关税的话呢所造成的一个供应链上的引发了大问题。那第二个的话呢，我必须要强调，今天中国有这个底气啊。说句良心话，我常常在讲，今天这个关税的这个事情的话呢，对大陆的经济已经构成一定的影响。但是大陆的底气主要是来自于我们刚刚讲的原因之外呢，最重要的是物美价廉。大家都知道一句话，任何东西不管你多么高的科技，只要中国能够制造，一定变成白菜价。什么叫白菜价？意思就是说它会非常便宜。就是说，如果说你这个产品好到没有办法取代的时候，就是再便宜或者再贵的话，你都得非要不可。那这个反过来看的话呢，那个台积电所产生的东西，为什么是我们一个筹码，不能够轻易给人呢？台积电东西是世界独一无二的。这个川普自己都说魏哲家是一个传奇性的人物，就表示你的东西是独一无二。